细说师大，大师说戏。大家好，我是陈梅君。说到师大，大家通常都会联想到教育学院或文学院，而且也觉得我们课程通常都是偏向理论性的课程。可是其实师大也有很多很好玩的实作课程哦，像是我们今天就请到了科技系的林鸿昌教授来跟我们分享一下他的木器设计与制造课。欢迎教授。好，谢谢主持人。那今天很高兴有这个机会来这边跟大家分享一下科技系很有趣的一门动手实作的课程。科技系的林鸿昌教授专长就是木器设计与制造，他的教学理念是让学生发挥创意，培养能力，所以能够让学生不拘格套，自由发挥，做出专属于他们自己的作品。平时跟学生之间的感情也很好，是亦师亦友的关系。究竟这门课到底有什么样的魅力呢？让我们一起来瞧瞧。老师，那可以跟我们介绍一下这堂课是在学一些什么吗？好的。那科技系呢，在大学部主要可以分为设计与科技组跟学习与科技组两组。那木工课主要是设计与科技组的核心必修。那开设在大二的上下2个学期。那在上学期呢，我们把重点放在手工具的一个介绍跟应用比如说我们会介绍材料的特性，然后如何利用一些比较基本的手工具例如折锯刨刀凿刀这些工具来进行锯刨凿削等工作。那在下学期呢，由于同学对于木工的一个概念有一些基本的认识所以呢，我们就将重点摆在木工机器设备的一个工作原理跟应用那由于用机器来加工的话，速度会变得很快，相对来讲它的危险性也更高，所以呢，平常时我们会不断的提醒同学在操作机器方面的一个安全那一旦同学学会了如何利用机器来加工以后呢，他们在生产工作物方面的一个成就感也会更大。听起来好像很有趣。那老师，我有这个荣幸到你的课堂上去体验一下吗？可以那因为在木器操作的时候有一些危险性那所以呢我们会给你介绍一下如何正确的操作机器跟工厂的一个安全的一个守则在学会了这些操作的一个程序以后那你就可以享受木工创作的一个乐趣。太好了，那我们现在就赶紧到科技系的综合工厂去看看吧。Hello， 大家好，我现在在科技与工程学院。那木工课的工厂究竟在哪呢？让我们一起去找找看吧，走。我闻到机器的味道了，应该就是这里的吧。开门灯，应该就是这里了吧？嗨，梅君你来啦！欢迎来到科技系综合工厂，进来。好。第一次来到我们的工厂好，那这一间就是我们的工厂那里面有很多机器，那我今天先简单的介绍几台机器让你知道。好。那这一台呢就是带锯机，它可以切削那个我们材料的一个外形，很方便那这一台机器呢就是我们的圆锯机，那是非常危险的一台机器，那使用的也是很多好。那通常同学没有学过，我们都不让他使用，因为非常的危险。那接下来这台机器呢就是我们的手压刨机。手压刨机。通常我们的材料一刚开始买来就叫做毛料，它表面送过来的时候是非常不平整的，不平的，所以呢，我们用这台机器把它的一个表面把它曝光。那这台机器呢，跟圆锯机一样，都是非常的危险所以这2台机器都要同学们训练过了以后，我们才让同学们使用所以是要工厂里面要特别注意这个安全。好。那这一台机器跟刚刚讲的带锯机有点类似但是它的线条，注意看它的线条比较细它的
它的工作方式啊，跟带锯机也不太一样哈，也是一台很方便的机器，可以来锯切一个我们工作物的一个外形。那这几台机器呢，我们应用了以后，学会以后，同学就可以加以变化，然后制作各种木工的一个作品。好，那今天我们这学期我们的作业呢，我们让同学做的是这个花盆架。花盆架。花盆架。那这个作业虽然看起来很简单，但是做这个作业的时候，同学们要能够锯切要能够报销，要能够砂模。所以就是全部机器都会用到的意思。对，所以。这个在做这个工作物完成了以后呢，同学就可以学会所有机器的一个操作技巧。原来如此。想不到一个小小的花盆架会需要用到这么多的机器耶。是啊，好，所以你等一下，我再拿东西给你练习。那我先去准备上课。好。那你先看一下。OK， 谢谢老师。哇，看到好多好可怕的机器哦。不过没关系，我们等一下就来挑战一下吧。美君虽然说的轻松自在，但心里想必也是很紧张的吧？看看这些同学熟练的操作器材，我们的美君真的能胜任吗？事不宜迟，赶紧来瞧瞧。嘿，同学，可以问你一下，为什么你可以操作得这么顺吗？可能就多练习吧。多练习。那这是什么东西啊？这是水平钻场，跟之前那一般的那种锤子是不一样，它可以，你可以钻很多那种同样水平的高度的洞，然后你可以一次摆很多，慢慢的一个一个去钻。原来如此。那有什么我可以帮忙的吗？那不然你帮我吹那个木屑好了。好，耶！好，同学，我喷的还好吗？还不错。好，谢谢你。那我们不打扰你了啦。看来美君还是需要多多练习啊。让我们来听听老师怎么说。老师，我刚刚进去工厂的时候，有观察同学怎么操作那些机器，然后也问了他们怎么去用那些机器。可是我现在看到那些大台的机器，还是觉得有点害怕。老师可以给我一些安全上面的建议吗？好的，那很好，你刚刚已经观察同学怎么操作。那在下学期的部分呢，就是现在我们会教同学这些机器的一个操作哈。那事实上木工最危险的一个经验呢，就是你按照直觉去操作，那往往会发生很大的一个危险哈。那所以呢，我们木工在做训练的时候，就是教导他们如何正确的操作，而不是靠直觉的操作啊。这是第一点哈。所以等一下呢，我们会跟你讲如何正确的使用这些工具跟设备。另外，你也要佩戴适当的护具啊，这样子才能够保护你自己。慢慢的，你就会发现在制作木工方面的一个乐趣。好，那我们现在就放心去操作吧。这是我的工作服，我要开始挑战了，好期待哦！美君准备好了吗？准备好了。好。所以我们要开始做花盆架了吗？因为你刚学所以今天还不能教你花盆架。那我准备了一个作业给你，先从基本的一个线锯机锯切开始练习，好不好？好。可是老师，这是什么东西啊？等你做完了，我再告诉你这是什么。好。那我现在就教你怎么做，走吧。挑战开始喽！先锯出去。好。小心不要锯到。这边也是一样。好，这边没有关系，不要锯到形状就好。好。这是叫做盘式砂模机。要磨右边，木屑会飞上来。磨左边。好，那你看磨它的外形，小心手不要被磨到。好。这样做好了以后，然后等一下我再跟你讲它能做什么用。好。好不好？好。好。
啊，等一下，怎么了？我完成了。哇，做得很好啊！这真的是你做的吗？对啊。哇，做得很棒哦。很有天分。耶！所以老师，这到底是做什么用的OK， 好，那我们就来公布答案吧。事实上，这个是一个利用物理原理的一个小玩具。你看，这样子它就可以把皮带给撑起来啦。所以它是一个平衡架。对，我们就叫它平衡小烟斗。平衡小烟斗，好，所以我完成了平衡小烟斗。那这样，老师我算合格了吗？合格，你可以过来上木工课了。耶！木工课。虽然刚开始操作的时候觉得超级紧张害怕的，不过最后还是挑战成功了。光是制作那个小烟斗，就让我觉得超级有成就感的。其他同学竟然要制作一个花盆架，真的是很厉害耶！想必他们一定花了很多时间跟精力在这上面吧。没有错哈。那因为这学期木工课每个礼拜有3个小时的课程哈。那在这3个小时中，我们要花1个小时讲理论，那后面2个小时他们要进行实作跟收拾工厂，所以上课时间事实上是不够的。那同学们都会利用课余的时间来进行加工哈。那为了鼓励同学也为了证明他们在木工方面的一个学习的一个能力我们在去年我带同学参加了国家的家居木工证照考试，那我们也拿到了4张证照那今年我们会再继续带同学去挑战更高阶的一个木工的一个技能的一个考试那希望能够有更好的成绩，然后培养同学这方面的专业能力。哇，上一堂课除了可以学习到木工操作的技巧，还可以拿到证照，真的是一堂非常实用的课程哎。是的，那没有错，那木工真的是一项生活中很实用的技能比如说在我们的周遭都有很多木器的产品如果我们会木工技术的话平常时木器有一些损坏，我们便可以自己动手做维修那所以呢很鼓励同学在平时有机会的时候能够多选修一些动手做的一个课程能够增加生活中的乐趣。就像教授说的一样，你是不是也对这些动手做的课程心动了呢？其实师大还有很多这方面的课程哦。想知道更多的话，请持续锁定细说师大。我是陈梅君，谢谢教授，谢谢大家，谢谢主持人。